文艺范儿、治愈系、松弛感、生命力，这样的特质让这座风景如画的小岛成为多部电影的取景地。这里的海非常的蓝，非常的澄澈，而且空气也非常清新，就是心情得到了一种放松，感觉很愉快，反正来对了。我是从杭州过来的，就是说海很漂亮，然后可以就是节假日就是很适合过来玩这样子，因为离杭州也不远嘛。位于祖国东海的这座小岛，是军旅歌曲《战士第二故乡》发源地。东部战区海军某关东站就位于这座面积仅2.95平方公里的小岛上，有“东海第一哨”的美誉。一代代官兵坚守在这里，用一道道电波向祖国报告平安。日复一日，驻守在小岛的官兵们见证了哪些可喜的变化？国庆期间，这里又会有哪些特殊的活动呢？国庆节前夕，军事纪实栏目记者来到这座小岛，随风飘扬的5星红旗，来自5湖4海的游客，祥和的节日氛围，一一映入眼帘。而在众多游客中，还有几位特别的人。这里就是我们新世纪第一缕曙光的照射点了，现在已经成为我们游客的网红的打卡地了。然后你们也是第一次过来，是你们2个我带着，你们2个在这边也打一个卡，是，到时候我给你们拍几张照片，让你们的家人看看，让叔叔阿姨看看。张旭泽是东部战区海军某关东站的一名战士。国庆节前夕，一向细心的他特意利用周末外出时间带2名新兵参观。张旭泽想让新兵和他们的家人看看他们守护的地方有多美。笑一个啊，好，好，3、2、1，茄子啊，3、2、1，茄子。好，再来一张啊，3、2、1。驻守在小岛的10年间，张旭泽从一名青涩的新兵成长为甘愿扎根海岛、守护海防的合格战士。而让他能够坚守这里的决心，还要从一次升国旗仪式说起。当时新兵第一次在这里过国庆节，就赶上了升国旗这个活动。那是我第一次在岛上穿白色的我们的水兵服，心情很激动。其中一个老班长跟我说过这样一句话：我们这面国旗是把祖国的曙光迎进来的国旗，一定要把这个升国旗的任务完成好。当时就在我心里已经扎根了，我想着我也想当这个升旗手。虽然平时任务繁忙，但是张旭泽一有时间还是会和战友一起打磨升旗动作。他想在国庆节当天成为升旗手，将国旗亲手升起，让它在祖国的边陲小岛高高飘扬。事实上，张旭泽不仅专业技能过硬，还是个十足的文艺青年。除了作为升旗手向祖国致敬，张旭泽和战友们还会为祖国准备一份怎样的惊喜呢？这改成坚守这样。好，准备。离开了家乡，7年的时光，部队伴我成长。坚守。
啊，你又唱原来又唱来，你给划了，划。你试一下东海。关东站里有一个曙光乐队，张旭泽就是乐队主唱。曙光乐队的队名灵感取自他们共同坚守的地方。乐队取名曙光，既能体现东海第一哨的地理特点，也寄托了官兵们逐光而行的坚定信念。向您行一个军礼吧，不行？向您行一个军礼，这个您指的是咱们国家，就祖国嘛，就向您行一个军礼。向您行一个军礼，可以。我能在这么一个环境和肩负这么一个使命职责的情况下，创作了这首歌曲，献给祖国，给祖国去庆生。离开了家乡几年的时光，坚守第二故乡，身着军装，手握着钢枪，守卫着海岛星光。虽然没能上军舰，也未曾出海和远航。张旭泽和战友们特意创作了这首歌曲，想在国庆节当天演唱。他们反复研磨歌词，字字句句饱含了他们对这座海岛的热爱，更道出了他们忠诚守护海疆的决心。营区内突然响起了铃声，究竟发生了什么？同志们，接上级指令，有一不明目标正在接近我领海线，上级命令我立即进入一等战斗值班，各部门各就各位。上级要求我们立即进入部署去处置这个不明目标，赶紧部署，然后就位，各号手就位。官兵们迅速进入战备值班状态，严阵以待。做好通信保障，做好发供电准备，确保供电正常。让官兵们猝不及防的是，可疑目标有新的动作。他混入渔船群之后，他突然消失，这一段时间我们还是比较紧张的。特殊的使命、繁重的任务，决定了关通兵必须时刻保持警惕，紧盯方寸营频。面对狡猾的目标，官兵们该如何重新寻找他的踪迹？他的回波特征已经刻在我们的脑子里，那我们凭借就这个极小的这种特征，也终于能够发现它。报告站址，可疑目标已判明。虽然没能上军舰，也未曾出海和远航。上了战位就是上战场，啊，眼观千里外，海顶涛舟也守望，共同守卫祖国的万里海疆。慢慢的，通过站位值班，认识到了我们的重要性，就慢慢更加懂得了这个身上的责任，还有这个分量。如今，国防装备的更新迭代日新月异，在一个个先进技术的赋能下，张旭泽和战友更能借助雷达千里眼看得更远，也看得更准。唱到上了站位就是上战场的时候，这块情绪肯定是最高的，因为这就是我们的使命，是我们的责任。然后我们的使命责任连着祖国的安宁，然后连接着就是国庆的祥和和身后的万家灯火。张旭泽明白，要想守护好眼前的安宁与美好，不能只依赖新装备的助力，关通兵们更要开启技能提升加速度。
这一天，张旭泽所带的新兵和他师傅刘昭瑞所带的新兵开启了一场军事技能小比试。这个科目就是要求我们在短时间内，在规定时间内，准确地算出目标的航向和航速。这个首要的要求就是速度要快，及时、准确、连续、可靠，这也是我们对目标掌握的要求。请听题，第一题第一点，方位133，距离261，时间动3动勾。第二点，方位1洞洞，距离240，时间动34勾，开始。报告，航向东31100度，航速22.5节，完毕。报告，航向东31，航速22.9节，完毕。邢鹤之用时17秒38，答案正确。宋标用时19秒47，答案正确。好，准备下一题。通过比试并不是为了争输赢，而是为了以笔促学，提升战斗力。比试结束后，两位师傅分别给自己的徒弟开小灶。他们想把自己的全部所学传授给徒弟。新时代关通兵要跟新的时代接轨，要随着新的时代去提升我们的能力和素质，才能保证未来战争我们的打赢能力。以岛为家，守护身后的万家灯火，是张旭泽和战友们认定的使命担当。他们把这座小岛当成第二故乡，把这里建设得越来越好。而谈起小岛的点滴变化，老兵聂卓清最有发言权。这个1氧液是3杯水，我们是用2包的快点。当时我们引的时候，需要我们这个人工操作，我们需要把这个阀门打开，打开这个水它才能过来。你看我们这个水营养液就已经下来这里了，然后满了之后我们把它关掉，它里面这个水呀、这个营养液全部都是靠这个水里面然后吸收进去，然后它长大了，这个时候已经比较高了这个，然后我们可以摘了这个菜。我们今天把它摘了，然后这个剪的时候啊，一定要不要剪得太长，太长的话，这个越长就越高了啊。入伍19年的聂卓清是关通站里兵龄最大的老兵，而眼前他却种起了菜，这让记者不禁好奇。因为我们那个海岛里面经常会有这个台风，还有这个大雾，我们会受这个会影响，导致了我们这个海上就会停航。所以说停航的时候我们这个没法补给，那没有补给我们就缺这个新鲜蔬菜，那怎么办？那我们只能这个立足自身的努力，结合我们这个大棚，我们把这个蔬菜种起来。为了让战友随时吃上新鲜蔬菜，聂卓清主动承担起了管理蔬菜大棚的工作。大棚里的蔬菜长势喜人，这让聂卓清没少花心思。它就这样拔起来，它有泥土，我们还要把它清洗，还有很轻的清洗，因为你对像育苗长这么大以后，把它清洗，把它拔出来它有带泥土了嘛，泥土肯定是不能种在里面的，因为泥土跟营养液混到一起，它会产生一定的细菌，会影响它这个青菜种这个平时的生长。我们清洗还要比较小心，如果太重的话，可能会把这个叶子把它整断了。然后我们这个清洗干净以后，我们这个放这个保温棉，放这个棉里面，然后我们这个慢慢的这个塞在里面，然后塞这里面一定要从这个洞眼出来，因为它这根慢慢长越来越大了，然后最后它就会变成像我们这棵一样的，它这个长出来到处都是根。除了管理开心农场，聂卓清还种了一片海岛花园。今天种个花，明天种个树，像我们营区很多花很多树都是他一个人带领他们的班员去种的。然后他种的花呢，一般就是5月份到7月份去开，然后开的有紫的、粉的、红的，反正各种颜色的花都有，也算是我们营区里面一个比较美丽的风景线吧。现在聂卓清有时间建设他守护的家园，而2017年以前，他这个班长可是忙得不可开交。当时我们这个专业，确实是比较重要的。我们全部依靠这个柴油机发电。如果你这个柴油机一断电了，你装备你不能工作，你这个饭做不了，
然后这个你的照明灯你用不了，我们这24小时待命的，没有说就是说休息的时候，只要是就是说哪里东西坏，我们马上就要去行动，就要去把它抢修，我们要确保就是不断电，要稳定。当时小岛上缺水缺电，官兵们守护在这里，岛上居民也收获了满满安全感。我小时候吧，这边是不通水电的，然后我们这边的水啊、电啊都是从部队那个通下来的。正因为有他们在，所以我们对于我们这过来做生意的，就心里非常的安心，包括从治安啊、生活的便利性啊各方面。就是你会感觉有一群可爱的人守卫着这个岛，他会支持我们，他会帮我们去解决一些困难，所以说岛上的安全感肯定是最强的。现如今，营区用电从以前的发电机发电，升级为更加稳定的市政供电。随着部队后勤保障力量的不断加强，营区内不仅有智慧阳光暖棚，还修建了2座冷库，除湿机、烘干机、空调等基础设施也都配备齐全。坚守海岛18年，聂卓清见证了营区的巨大变化，也见证了小岛的快速发展。如今的小岛旅游业兴起，民宿、咖啡馆遍布，越来越多的游客被这座美丽岛屿所吸引。近2年呢，开了民宿，然后也是做了个小老板，生意还不错。因为现在旺季到了嘛，旺季的话都是7、8、9、10月，这是生意我们岛上生意最好的时候。然后国庆人更多，基本上都是买房的状态。小岛经济的发展也给新时代守岛官兵赋予了新的使命，他们不仅要守护海疆的安宁，也要守护岛上的喧嚣与繁华。国庆节，张旭泽和战友即将用他们的方式向祖国庄严报告。齐步走，正步走。虽然场地面积有限，但张旭泽和战友每一步都走得铿锵有力。向前一步走，向左向右走。这一刻，随着国旗缓缓升起，守岛官兵内心的责任感、使命感，也像这面旗帜一样，在心中高高飘扬。成为一名护旗手，护送我们的国旗在蓝天下升起，看见国旗升起的时候，心中特别的开心，然后升起了满满的自豪感，还有归属感。亲手把这面国旗升起，我的内心无比的神圣、激动和自豪。在这里，我也想向祖国和人民报告：东海海疆固若金汤，我们会继续坚守在这里，用我们的青春，用我们的忠诚，浇筑我们战士第二故乡。请祖国和人民放心。对于守岛官兵来说，这不仅仅是一个升旗仪式，更是一份沉甸甸的承诺。他们日复一日，年复一年坚守在这里，就是为了让这面国旗永远在祖国的东大门迎风招展。在国庆来临之前，特意创作了一首歌曲，歌曲的名字叫《最美的勋章》，唱给大家听，好不好？好。这一天，曙光乐队也终于要把练习许久的歌曲演唱给战友听。离开了家乡，几年的时光，坚守第二故乡。
身着军装，手握着钢枪，守卫着海岛星光。虽然没能上军舰，也未曾出海和远航。上了战位就是上战场，啊，眼观千里外，观海景涛舟也守望，共同守卫祖国的万里海疆。刻苦训练，伟大毅力支撑，为不敢轻敌。我觉得勋章这个词它是有力量感的，它这个词很生动，它往往代表着可能说荣誉，代表着牺牲，代表着奉献。保持好卫星，我们是最美的风景。守卫在东海，前哨时刻坚定海上风浪。遇到艰险不退让，信念永在胸膛。向您行一个军礼，庄严报告祖国。不若心脏的海疆，平安是最美的勋章。一代代的关通人，默默地用忠诚、用青春、用热血挥洒在这座小岛上。我觉得在这里奋斗的身影，可能就是我想表达的最美的勋章。祝我们祖国繁荣昌盛，然后那个国泰民安。在祖国的东边的小岛上，希望我们的祖国越来越好，越来越强大。祖国生日快乐！我们在这里愿山河无恙，祝祖国繁荣昌盛，祝我们的祖国繁荣昌盛，生日快乐！祝我们伟大的祖国生日快乐！祝全国人民节日快乐！站位有我在，请党和人民放心。请祖国放心，请人民放心。东海前哨有我在，万里海疆我们会把它守卫的牢不可破。关通兵身处云端哨所，孤岛一隅，用青春和汗水书写忠诚底色，在高山海岛绘就扎根站位、精武强能的强军画卷。